30岁的吴先生刚结婚一年多，事业也正起步，家庭美好又幸福。但是最近一个月，吴先生发现自己的身体出现了异常情况，主要是上厕所的时候排尿中总是发现很多泡沫，并且这些泡沫久久不能散去。因为最近工作原因应酬多，本来他想可能是最近喝酒喝多了的缘故，所以没有特别当回事。后来有一天，突然吴先生因为昏倒被人送到了医院，经过医生的全力抢救捡回来一条命。检查的原因出乎意料，吴先生伴有肾功能不全的情况，出现昏厥也是因为肾功能不全所导致的。但是吴先生平常也不知道自己的肾脏有毛病，其实这也不能怪他，主要是肾脏疾病出现的时候可能没有什么症状，而发生变化的时候已经属于非常严重的情况了。肾脏有什么作用呢？肾脏是人体重要的排泄器官，负责排泄体内的各种代谢废物以及毒素等有害物质，而且肾脏还发挥着内分泌功能，负责调节血压以及钙磷代谢、骨代谢等作用。最后，肾脏还负责维护人体内的酸碱平衡、水平衡以及电解质平衡等，使人体处于一个正常的生理活动。在中医当中，肾有着生命之根的说法，肾气足则身体强健，肾气衰则人老体衰。肾脏健康对于身体的重要性是很大的，可以影响到身体健康，也可以影响到寿命长短。因此，如果我们可以更早地获知肾脏出现的异常情况，就能够更好地防患于未然。现代人都不懂得爱惜自己的身体，很多人也在挥霍自己的健康。其实，如果身体发生病变，也会影响寿命的长短。如果肾脏出现了问题，使肾功能不能够正常运行，出现肾功能下降，甚至到了最后肾脏也坏了，出现不可逆的损伤，造成肾功能衰竭，这个时候就变成了尿毒症了。排尿时出现哪些异常情况说明肾脏不好呢？这几个异常情况大家生活中要留心。一、泡沫尿。在案例当中，吴先生就是出现了泡沫尿的症状。大家要区分一下生理性泡沫尿和病理性泡沫尿的区别，因为尿液受到冲击而产生造成泡泡属于生理性的，一般会消失。而遇到久久无法消失的泡沫尿，就要考虑尿蛋白的可能了，需要高度重视。如果发现这些泡沫并没有立即就消失，而是漂浮在尿液表面上很久，就要及早去医院做详细检查了。二、少尿的现象。如果在排尿的时候出现异常减少的情况，也要多多留心重视。一般什么情况下属于异常少尿呢？指的就是一天的排尿量没有达到400毫升，也就是说一瓶半牛奶的量，甚至是一天没有排尿的情况，就可能是肾脏功能受到了损伤。我们正常的情况下，肾脏每天可以排出1500到2000毫升的尿液，喝水越多，排出的尿液也就多，因此还是要多喝水，同时也要多关注排尿情况。三、尿色异常。肾脏在身体里面，我们无法肉眼可见其变化，但是我们可以通过排泄物情况来初步判断。比如正常情况下，尿液的颜色是淡黄色并且透明的，如果排尿颜色出现酱油色、浓茶色的时候，就要引起重视，可能是肾脏组织发生了病变，要及早做好检查。当然，我们一天当中早上的尿液相比晚上的颜色会深一些，也是正常的，所以我们要多加观察。总的来说，肾脏健康对我们的寿命影响还是很大的，日常多注意养护好肾脏，别给肾脏太大的负担，定期做好体检，了解肾脏的健康情况，如果有肾病病变，不要拖延，及早治疗为宜，否则就有可能拖成尿毒症了。我是东方，祝您健康，下期再见。